如何制作那个表单哦，特别注意就是一样 Visual Basic， 所以我们做来做去不外乎就是一个表单一个模组，那模组里面就是放我们的 Sub 跟 Function， 那表单的话呢就是放我们的画面，利用这样的方式的话呢，你可以前面的画面跟后面的程式之间有一个互动可以做连结，那第一个就是先把这个画面先做出来OK， 那我想你又配合一下嘛，反正以后不外乎就是，Excel 就是当资料存放的地方，前面就是反正对应嘛，一个萝卜一个坑嘛，反正这应该都是很固定的，你就颜色放上去啦，当然这个美工部分每个人美感不一样啊，你自己感觉 OK 就没问题了，那执行起来之后就长得像这样子，当然你可以做个启动表单，或者是你可以随着什么。这个 Excel 档开起来同时应该还记得在哪里吧，如果忘记的话请回头看上礼拜影片的最后面应该都有好，不然的话每次要讲一遍现在应该有，我觉得有影片的好处是很多同学都不会问前几周的课程的，因为 我都会说请你回头自己看比较快这样的话也不会 delay， 不然以前我之所以会把上课录下来的原因，很多时候都是因为很多同学一直在问前面的上过的东西，这样其实会很没有效率啦。而且进度一直被拖延，我很希望说多讲一点可能新的东西好，那就会影片，所以有些东西请各位习惯自己可能花一点时间吧这样的话我觉得上课起来也会比较有点效率。再来的话那你要去思考你要怎么把这个按钮按下它，它会帮你把资料填上去。OK。那首先的话，你要知道几件事：一，这个按钮的事件，这个按钮什么事件会执行？就是当你什么 click 它嘛，对 ，click。所以我前面不是讲那个事件，反正在表单的这个操作里面，一定都是跟事件是有互动性的。反正不外乎就是你按下它 ，click， 对不对？然后你做什么事呢？就是一，先要知道最下面一列在哪里，把这一列怎么样加一不就好了？所以最下面一列会是一个 R 等于最下面一列再加一就好了。所以最下面一列那个很长一串嘛，刚刚才讲过的加一，所以就会 R 列，所以 R 的话等于多少？等于9嘛，所以这个就应该是9，第9列。做什么呢？输出这个东西，那这个东西叫什么？假设你有改名称的话 ，TST01 里面的东西有个属性叫点 TEXT， 对不对？所以你要怎么样把它丢到这个储存格？这个储存格叫 Sales，R 列的 A 栏等于什么呢？等于它 ，OK， 这样就过来了。所以一个萝卜一个坑，一个萝卜一个坑，不就前面四栏都 OK 了，主要是平均乘积。那平均乘积呢，基本上就是把前面三个，其实你也可以从这边去抓啦，从 这三个，就是2、3、4，有没有这三个乘积，把它做什么呢？相加除以3。那如果说我今天需要取到小数点的第一位的话，我们会需要用到一个函数叫 round 啦，应该各位爸爸没用过那个数学函数 ROUND， round 指的就是帮我做小数点，你给它一个值，逗点后面就是第几位，第一位 OK， 那我们公式就是把这三个乘积加起来除以3，取小数点第一位 OK， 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把程式写出来了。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我就填了，比如说这个地方在 BBB， 然后它的成绩是85分， Enter 一下，换下一格96 74 Enter 不过后来有同学说，老师如果 Enter 一下它跳那个按钮，那可是这样一般我们的习惯是按下去就输入就好了，你还要再跳到 Button 再按一下，虽然是没有差很多啦，可是就感觉习惯会多想说那如果说可不可以直接在这边按一下就帮我执行按钮了，当然可以了怎么做等一下再讲。那按 Enter
输入之后的话呢，自动把这些清空了，就输入了。OK， 那我们来看一下程式哈、哦。一，请你在这个按钮上面点两下，它会跳出一个叫我是把那个按钮改成 B01 了哈、哦，所以你们刚刚看到这个的 name 叫 B01， 所以点它两下，它叫做 B01 底线 click， 会有个事件，就是被点击的时候做什么呢？一，新增资料啊，就我刚刚讲的。啊，就这个啦，因为上礼拜有讲过，一就是把什么去算出我们 A2 最下面，好、哦，最下面。